如此才算完成。夫人的交杯酒果然与众不同。表哥，我也要与你喝交杯酒。月心，休得胡闹。我没有胡闹，镇北将军府与宰相府是皇上赐婚，无法干涉。但是我与表哥自小就有婚约，我甘愿成为妾室，日日照顾在表哥身侧。你想喝那杯酒？若我喝下此酒，也算礼成，可好？好啊。不许喝。夫人如此紧张，看来那杯酒真的很特别。这是我们二人的交杯酒，旁人怎能喝呢？你也配跟我共侍一夫？吐出来！徐青青，我堂堂郡主，你竟敢如此对我！这疤痕，住手！还不把表小姐拉下去！是中了徐青青下的毒而已。徐国如一向行事谨慎，这一次他怎会让徐青青在大婚之日当众下毒？徐国如竟然把自己的女儿当作眼线安插在我身边，我装瘸三年秘密建立的登高台之事恐会暴露，以免夜长梦多，还是早日处理为好。说来也怪，这旭小姐之前说死也不肯嫁给将军，近几日就像变了一个人似的，不仅言听计从，还筹备起婚礼。的确有些蹊跷。白天竟然让她逃过一劫，现在我已为自己种下处子影之毒，一旦破身，此毒便会过到顾胜寒身上，今晚哪怕玉石俱焚，我也要替父报仇。将军，刚才典礼上实在是措手不及，我本想休整一下就去寻将军的。本将军再不解风情，岂有洞房夜冷落佳人的道理？今夜我就好好服侍将军。春宵苦短，不妨我们早些休息。为我宽衣。将军，你这是？这款熏香甚是好闻，闻着有安神的功效，你觉得如何？将军喜欢就行。听闻夫人对熏香过敏，为何如今却好了？那是很久以前的事情了，我在出嫁以前就已经找了名医治好了。
是吗？是。你果真并非徐青青。将军继续宽衣吧。本将军还有要事处理。一场梦本是一粒爱尘，沾染了痴尘。出自你的毒心只有一个时辰，今晚必须远方才能杀了他。没想到这个假虚青青下的毒如此霸道，竟让古毒提前发作。宰相用古毒牵制您，三年来我们一直没能找到解药，每到月圆之夜您都会丧失理智，变得嗜血残暴。为了不滥杀无辜，您还把自己封闭起来自残。将军，将军，闭嘴，快给我出去。是。啊，据说此地是将军府的禁地，刚刚顾省还是从这儿进去的。浮生的幻阵，风如年轮，只念苏醒于第四一吻。草枯从未有痕，埋葬了一生。我为什么会想起他？还未偿还的恨，又刻骨一寸。若从未有情深，口向我心门，回眸是错过最初的人。